昨天的排名依旧会影响到下一次的考核，和上一次一样，就前5名就是下一次考核的 A 角。5位 A 角舞蹈生将在之后的选角环节中与5位导演一一配对，成为该剧组的主角候选人。同时呢，导演们也将在剩下的舞蹈生中选出适合的 B 角，再一次形成 A、B 角之争。除了5位主角之外，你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闪亮的角色。接下来5位导演将会为大家带来各自作品的方案阐述。首先有请我们的导演易小星老师。同学们好。好。是导演易小星，很开心见到你们。我觉得女孩的美应该不止一面，应该是千人千面。我设计的故事是逃离办公室。真的好能忽悠，太能忽悠了。好，接下来有请瓜西西导演。各位好，我是来自第一组的导演瓜西西。我这次带来的这个作品呢，也是跟一个就是梦境有关。然后我这次带来的作品的这个名称叫《春晓》，画面感好强。我希望就是在大家最美的年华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做一个最美的梦。这个好棒啊，好喜欢这个。好，接下来有请伏龙飞老师上台做我们的作品阐述。其实我作为一个唱作歌手，今天站在这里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你足够优秀。哦，谢谢谢谢。Born to Dance 就是我们生下来就是为了跳舞，也是我为你们专门去写的一首歌。选择伏龙飞就是赚到了，因为这首歌就是自己的了，就挺好的。好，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麦子导演上台。各位选手、姑娘们好，我是麦子。这个故事的名字叫做《王小姐》，它是来自于我非常喜欢的一个作家张爱玲的一个短篇小说。然后这个小说呢，后来也被翻拍成了电影，非常成功。这是我最喜欢的一个角色，我的私心，我要找一个女生来反串。我们继续掌声欢迎一下李霄峰导演，做一下老师的作品阐述。我叫李霄峰，是一个电影工作者。那么这支短片就是来拍摄一个短暂的、平凡的，但是可能是会很有力量的梦。肺都化了。我介绍一下我们的主创团队，我们的美术指导、摄影指导、声音指导、作曲、剪辑指导，我们都分别参与过一些电影的创作和制作。这简直就是大制作。平凡。